大家好，我是莉迪亚。今天呢是我们在日航的第3天，然后今天早上我们选择了日式的早餐。我们夹好早餐了哟。这个饮料呢是会员才有的迎宾饮料。那昨天觉得咖啡很好喝，所以就是先倒咖啡，比较不会那么烫口。另外今天有大阪烧，然后丸子汤。那日本就一定要吃纳豆，因为纳豆很好吃，不会很臭，不会像台湾那个味道这么重，然后比较顺口。另外呢，我也喜欢喝他们的日本的味噌汤。然后现场也点了欧姆蛋，然后准备来享用美好的早餐。刚刚你去拿东西的时候，服务人员给你送你什么礼物？这个小熊，他只给我绿色雪人，不过很棒。对，真的很棒哎！我刚看到其他小朋友都没有哎，你怎么那么好？而且他们看到你就觉得很开心哦。有点小的。对。结果刚刚服务人员又给我们一个超可爱的，然后呢，它有分好几段，就是这样就会有不同的效果。然后待会先把它按掉，让小朋友专心吃饭。那谢谢服务人员。我们用餐的包厢刚好窗外可以看到饭店外面的银杏树，真的很漂亮哦。然后他们在那个外面的道路2排其实还蛮长的。然后刚好现在圣诞节的季节，所以呢，它晚上会点灯，非常的晚上就是别有一般就是风景。觉得今天可能是不知道是包厢的关系，觉得整体的用餐氛围很好。然后日式好像比中式还要合胃口，也感觉比较好吃一点。但选项就差不多那样，大家吃完后就没有特别再想去拿什么了。那待会我们就要退房，准备到另外一个饭店，然后下一个景点。待会见喽。我们等一下就是要去我们住的地方万豪酒店。这是我们今天要住的酒店，万豪酒店。它最有名的就是它的景观，然后我们的房间呢就是景观房型，一样我们的房型是先生选，就是可以看到夕阳。然后呢，饭店也会告诉我们今天夕阳时间，而且今天天气非常的好哦。期待今天可以看到美丽的夕阳哦。这边的风景真的超好的。那先生刚刚在 check in， 那现在还不能进到房间里面。我先带小朋友去动物园或其他景点，然后晚一点再回到房间做开箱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住的万豪酒店。饭店附近的耶诞市集，感觉会很美。的，可是我比较想扭到这个河马跟狗。所以你有扭到河马跟狗狗吗？借我看一下。没有，它女巫跟这个青蛙可是也很可爱。哦，这个很可爱啊。
那先收起来好不好？好。你有没有觉得他眼睛看起来在笑？对，小狼啊，不是，它是大只的狼。它眼神怎么那么温和，很像狗狗。它很亲切呢。可以拍照吗？可以啊，你有看到它很像假的吗？它看你了，它看你了。哦，好漂亮哦！你看吃饭时间了。可以放在那里吗？可以走。逛完动物园，我们要去通天阁拍个照。专程来拍这个通天阁，这边人超多的。吃完饭带小朋友来玩一下这个，好像日本大阪很多人在玩的游戏。哇，拿到这个哎！两个都在吃的。他帮他拍拍嘴巴哎。太可爱了吧！哇！要走到最晚休息。这我们看完啦，我们等一下准备回去了。我们回到饭店了，然后现在就是可以 check in 的时间，然后感觉云层有点厚，希望待会可以在房间看到夕阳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房型，有一个小吧台。附赠一个小孩，开玩笑的吧？先生今天特别挑了一个可以看得到夕阳的房型，这边的52楼，超美的。然后这边的话有个小的工作台，然后浴室有浴缸，而且可以看到很漂亮的景观或者是夜景。这里是洗手台，然后独立的厕所。然后今天的房型可以看到月亮，也可以看到夕阳。稍早出去外面逛的耶诞市集就已经开灯了，逛起来觉得很大哎，可是从上面看好小。有两个推荐，一个是这个叉烧锅，另外一个是这个百年的杨树饼东洋饼。结果我们又来吃利久牛舌了。红餐的部分有咖喱，然后有猪那个汉堡猪排。你看上面跟下面你要哪一个？你看，刚刚额头餐有附一个代币。就是可以在这边扭扭蛋这样子，耶！这是什么？好可爱哦，给妈妈看一下。真的没有关系啊，你已经很棒了。这是个盖章哎，印章哎。那我们回去台湾再开喽。准备回饭店，然后泡汤看夜景。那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莉迪亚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以及分享出去哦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集见哦。今天的话
就是我们下午看到的耶诞市集，看起来很小，可是事实上逛起来蛮大的。那远方的地方就是通天阁。今天看出去的夜景真的是好漂亮啊！